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10月15日。近期网上流行一个比较热的视频，这个视频讲述的是俄乌双方的无人机在战场上相遇，并且发生了相撞。有一方的无人机因螺旋桨的损坏下坠啊，不知道是不是摔到地面。这个视频呢，我觉得看怎么看啊？如果是真的的话，实际上我们可以好好的分析一下当时的情况。因为我自己本身是很喜欢飞无人机的无人机在空中实际上非常的小，就是说你能看到对方的无人机的概率太小了，而且一般无人机的视角呢，它是偏向下的。如果你能看见对方的无人机，对方的无人机就是飞行高度比你要低。这个画面难得在哪儿呢？就是双方的无人机都看到对方了，也就是说，双方都把视角向下看，同时也向前看，所以它难得是互相在空中还发现并且呢有一方发起了挑战如果这是一个真实的不是摆拍的，就是不是故意做宣传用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为什么它会发生这种情况。实际上，两架无人机在空中相撞非常的困难，本身特小，而且在这个撞击过程中呢，这个发起攻击的这一方无人机它进攻的角度确实不太好，它用自己的螺旋桨等于撞到了对方的机身。也就是说，实际上我们开过这个摄影无人机的人都应该了解，就是说。如果你有一个想法去撞对方的无人机的话，你肯定是自己要稍微飞得高一些，然后用自己的起落架去撞对方的螺旋桨，把对方螺旋桨撞碎让对方螺旋桨坠地。这个发起进攻这一方呢，明显是角度低了，而且我觉得他可能最大的问题是他没有能够调平自己的视角，所以他认为自己比对方高，但实际情况。当中呢，它的高度要低于对方，但是我是认为，大致分析一下这么原因吧。我们先说一下为什么这个无人机在战场上这个遇到以后这个对方会用无人机去撞击它。实际上只有一个可能解释只有一个解释。大家看一下这个画面的左下角，这有一片白烟这有一片白烟，这证明是有炮击正在发生。也就是说，录这段视频的这架无人机呢，正在给己方的火炮指引目标，去攻击对方的无人机。说错了，对方的阵地。对方的阵地在被攻击的情况下，怎么办呢？就是说，我作为防守敌方，我为了避免被炮击，我只能把你的无人机给打掉。这样的呢，他正好看到了对方的无人机。所以他别无选择，那只能就是发动进攻，把对方的无人机撞下来。很遗憾，但是他在这视频当中似乎是没有成功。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战场当中有很多信息反映出来，现在的战场面貌变化非常的大。我们到时候有机会再逐一的去分析，欢迎大家呢观看我视频，关注我的频道。